艾特你的女朋友一起看啄木鸟的舌头到底有多长。如果不是看了这个视频，还真是不敢相信，被誉为森林医生的啄木鸟还有这么多副面孔。它的舌尖还长有很多倒钩，这样啄木鸟就可以把舌头伸入树洞，用舌尖上的倒钩牢牢地勾住猎物。它的舌头在口腔内部居然可以绕头骨一圈。借助于这条长的出奇的舌头，啄木鸟任何时候都不会挨饿。如果你到树林中发现树木上密密麻麻分布着小洞，不用费功夫找出元凶，除了啄木鸟，谁还会干这事儿？啄木鸟一直被人们喜爱，被称作是森林医生。可是依我看，它只能算是个庸医。虽然树的病被治好了，但是它却把密密麻麻的小眼睛留在了树身上，无形中对树也造成了伤害。啄木鸟有很多品种，并不是全部以害虫为食。有一种啄木鸟叫做吸脂啄木鸟，它们会在健康的树上打洞，就像吸血鬼一样，吸取树干中营养丰富的汁液，吸食汁液的同时也把各种各样的洞留在树上，密密麻麻分布的树洞也成了密集恐惧症的梦魇。还有一种叫吉拉啄木鸟，会趁其他成年鸟外出捕食时，偷偷把它们孩子的脑壳敲碎，并尽情地吸食脑髓。